字母 R 是个妈，生了7个娃。AR 是大娃，总爱大叫啊啊啊 car park。 OR 是二娃，谦虚点头哦哦哦 pork corn。 UR、IR 和ER 他们3个三胞胎，总是挨饿hurt bud her。 6娃7娃总生气。第2是6娃，爱撅小嘴 draw dress。 T2是7娃，轻轻戳动 tree track。